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历史百家。他是一位农民，为牺牲的远征军守墓70年，90岁时终于等来了英雄的后人。他为英雄保存了一首诗，这首诗读来令人心痛。他就是诚信老人董阶林。董阶林是沂南施甸县游望镇人，从小生活在这里的他，目睹了远征军的血与泪，见证了一个英雄军医的传奇。1942年5月3日，日军第18师团攻陷缅甸后，由宛丁向滇西大举扑来，为阻止日后步伐，中国组建远征军入缅抗日，血战日军。1944年6月，10万远征军开始大反攻，惨烈的松山战役打响。此时，远征军71军军长陈明仁87师战第一院建在游望镇，当时战斗惨烈，远征军伤亡惨重，为方便救援，第260团第一营的军医郑发平与驻守住在了游望街的孔庆安家。郑军医是陕西华县人，曾是一名医学院的大学生，他为人谦和，医术精湛，赢得了村民们的尊敬与喜欢。当时董阶林已经是13岁的少年，郑军医曾多次到过董家与董阶林的父亲熟识。郑军医虽是铁血男儿，却也禁不住想念远在他乡的妻儿。他曾用毛笔在孔庆安家墙上写了一首诗，人在外面心在家，为了抗日打天下，夫妻老母难相见，要等何时才团圆。这首诗被董阶林保存了下来。郑发平之墓，1944年7月15日，郑军医奉命到第一线抢救伤员。松山之战打得异常惨烈，日军第56师团第113联队依托松山的坚固工事，死守松山。87师与日寇展开激战，每夺取一寸土地，都会付出巨大牺牲，远征军将士的鲜血洒满了松山。在夺取松山主峰的战斗中，郑军医在救护伤员时不幸被日军炮弹击中，战友们拼死将他救下战场，送往游望的后方医院。然而由于伤势严重，郑军医最终还是不幸牺牲，年仅28岁。郑军医牺牲了，战友和村民们放声痛哭，最后他们将郑军一安葬在了游望街文笔塔以西董阶林家的玉米地里。安葬完郑军医后，郑军医的战友赵伯刚、方志安、魏忠信等人离开了游望，继续投入到对日寇的作战中去。临别时，他们请求董阶林的父亲照看郑军医的墓地，董家从此成为了郑军医的守墓人。董家人坚守承诺，默默守护着英雄墓。董阶林的父亲去世后，他接下了守护英雄墓的重任。他一辈子也不能忘记父亲临终时的交代，一定要守护好英雄墓，如果有机会帮他找到家人，让他叶落归根。上世纪80年代，董阶林曾多方找人帮忙寻找郑军医的后人，但由于当时交通不便，通讯落后，一时没有任何着落。直到2017年6月，董阶林守护英雄墓70年的事迹被施甸学者苏锦泽知道后，为他发起了网上寻找英雄后人的行动。寻找英雄后人的帖子发出后，立刻得到了数百万网友的转发与支持。一个星期后，陕西当地的志愿者传来好消息，郑军医的女儿郑东香在华县被志愿者找到。郑东香是郑发平的女儿，已经70多岁，在得知父亲的墓地被找到后，郑东香哭得晕了过去。70多年前，父亲郑发平还是渭南召集医学院的一名学生。不久后，郑发平有感家国沦亡，匹夫有责，于是毅然投笔从戎，加入了远征军入缅作战。郑发平离家出走时，女儿郑东香才八个月大，那天她离开家后就再也没有回来。七，磕头，感谢董家人70年来的默默坚守。一个英雄的传奇，
一家普通人的守护。他们守护的不仅仅是一座英雄墓，更是一种民族情，一种赤子心。他们的事迹令人感动。